最佳电视剧第一名，《甄嬛传》。最佳电视剧导演奖，释小龙。《甄嬛传》是我拍的第一部古装戏，希望能拍出更多更好的电视剧。谢谢你们的厚爱，谢谢。 甄嬛拍了以后取得成功之后，下面要拍一个什么样的戏，是不是还能够延续甄嬛的这种收视和观众喜爱的这种程度？曾经也想过这个事儿，是吧？你一个东西成功之后，然后我们下一个是不是还能够同样再成功？ 秦始皇后来统治中国的基础都是他们那一代的，所以说，你说这些人呢，他格局呢就要原来，是一个国家的后宫要大，这样呢也真的不再是一个生活的区别。另外一个，你就拍《甄嬛》去，怎么拍怎么意思。我觉得甄嬛已经讲完了，再讲我觉得没有新意的时候，我就不愿意弄。但是我觉得这个谁？ 芈月给他身上有很多，我们在我们的文艺作品上没有谈到的东西，他是从楚国的公主到了秦国，成了秦国的太后，垂帘听政41年，把一个弱小秦国变大。我觉得这个他的格局就很不一样。《甄嬛传》它是个后宫戏，都是小女人在那勾心斗角。 当然，我们写的是封建社会对女性的这种心灵的这种扼杀和扭曲，这个戏就不是，这个戏我们整个写的是家国情怀，写的我们写的大女人。他对于秦的崛起，秦成为一个第一号的强国，一个超级的强国，这个进程中间他起的作用是非常突出的。他曾经把十国这个国家行政权力的行使，这个是有明确记录的。 但是总的记载来讲，加了一块儿对芈月也不过一夜多止，因此呢，就可以做很多人物的这种虚构。我们希望，把芈月树立一个正面的一个太后的形象，一个女政治家的形象。这个是不是可以拿来做海报？你这个可以，海报。你看拿这个，这个海报是不错的。 我都觉得好美啊，导演，是你心目中的吗？包括他后来跟很多历史人物，就是历史上非常的戏剧化的人物，而且呢，政治上有丰功伟业的这些人物，他都是有密切关系的。光这个马字，七国就各有不同的。这个剧本总体讲肯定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剧本，整个既有 后宫又与前朝，所以他这个故事，脉络、人物设置都是非常精彩的。他有一个很大的情怀，就是属于家国情怀。反无度，策划谋反，罪无可恕，处以五马分尸之刑，诛灭全族。坚持商鞅变法，坚持法治，坚持以法治国。 包括纪君之乱，他杀那个那些叛乱的公子们，他我严出法随，严格执法，来保持国家的长治久安。今日我们在秦国推行这样的律例，他日天下就都有可能去推行这样的律例。你们有多少努力，就有多少回报。太好，太好，太好！《甄嬛传》大家都看到了这部片子的品质，那么我们这次拍《芈月传》，因为
难度更大，那么我们还是希望原班人马一块儿来再创造。说好看吧，我怎么觉得这脏了吧唧的呀？哎呀，这个景绝对真假啊。尽管那女主角是一样的，都是孙俪演的，我们的创作队伍啊大多数是一样的，但是我们的创作的方法和角度都跟甄嬛是不一样的。大家离得很近嘛，虽说比较容易理解，但是对先秦的故事可能会比较陌生一点。但是我觉得，你要把一个故事讲好了，大家会通过这个故事和人物去了解那个时代。对于我来说啊，一个男演员来说，我觉得就是打仗，然后战乱啊什么的。那个时代是很乱的，春秋战国时期是非常乱的，尤其在我们这个剧当中，就是芈月时期可以说是更乱的。但是当时人的思想是自由的，这个学术是开放的，这个时候的思想文化建设是一个辉煌期。战国时期是给我印象最深的百家争鸣，百花齐放，每个人都各执一学说，都能够在那个时候，就包括我们拍那个四方馆就是这样的。找对子，然后一边辩论一边走，啊，然后所有人都要演出那种书生气，那种都是有学问的人。走路的时候可以一只手放在背后，一只手拿着竹简在前。四方馆我们叫什么？四方来贤，所以都聚在这个地方，因为在各国那时候招纳贤士，所以呢，他们各有各的自己的这个专门的这样的地方。历史上记载的没有那么详细，但是各国特别是要在这个要征雄的时候，他首先就是要招纳人才。那会儿的战国时候，那些为了他国家的统治或什么，他也要听取各方面的士子的意见，这些学术意见，那就成了一个学术讨论的一个很自由的地方，把战国时候那个诸子百家自由争鸣的这个过程把它表现出来。恩世变迁，王朝更替，更是武德转移之结果，你们都说得好听，却空言无补。如今诸子百家当中真正能有所作为的是我们兵家，兵者他就和过去我们讲女人戏的不一样的地方，芈月是一个爱读书的人，她喜欢到那个地方，而且这样的场景呢也是我们通常过去没有看到过的，所以说我们去表现他们，我觉得也是有意思。欲行王道必行。然后芈月他们是那个孙俪，他们不是在这儿吗？他们也在看这边的时候说话的。然后呢，枕头，我们光说词儿的测试大概有找了20几个特约的演员，而且这些测试还需要他们这个表演上面又有不同，他们代表的是有道家的，有儒家的，有兵家的，就是各具神态，各具辩才。这儒家人说过恒产者有恒心，这法家人也说过人性独立，所以呢，无论是儒家还是法家，都应当从态上。胡说，人性本无，世间软刚，入苍则苍，入黄则黄，治国之道不可听其乱言。我们拍《甄嬛传》的时候，你可以看出，完全的是用扼杀、泯灭、扭曲。可是，在我们这个现在拍的这个战国时代，我们拍的《芈月传》，你可以看到人们在那块真正张扬自己的个性，张扬自己的主张，然后各种学说。大放异彩，你可以看到那个时代真的是，其实是我们中国人的还属于青少年的时代，充满了活力，你可以看到是像朝阳一样。我们甄嬛拍的时候，我基本上还都是在后宫的这些事儿。可是这个片子它，因为它从蜀国到秦国，又到燕国，它去的地方是很不同，还有很多，比如说还有一些战争的场面。
始开机是在巴上草原，那么那些山路都不平的，像我们的高台呀、啊、什么大炮啊要推都是很费劲的，那么拍摄的场面又很宏大，演员也很多，最多的一天的这个群众是1200多人拍大场面啊，所以说这些对我们现在想想真的是都不知道当时怎么把这戏拍出来的啊，场面非常大啊，整个马匹当时是120匹马啊，所以说这个整个仪仗啊，义渠王的军队啊，秦军啊，然后燕国的军队啊，两军怎么对垒啊，说非常非常庞大的一个工程。住嘴！200步起上。我们这个戏巴上草原、涿州，然后到北京的园博园，然后再到象山，然后再到横店，所以说你想想，这有大的转场。在这方面，剧组还是有这样的一个气派，担当起这样的一个姿态的。这个棚是两个这么大的棚啊，两个，这是3000米。那个店，这条有多大呀？这个到这是30米，30米。长有多长啊？这个是15米，15米会不会短点？不，因为它将来是这么拍的为主吧，大陈独台啊。因为你这个地方都用不上。包括到我们现在这个横店，两个大棚，一个5000米，一个3000米的大棚，重金打造的这些景致，都是为了让我们《芈月传》场景宏大。我觉得这都是一个创作者的一个特别认真的态度，就是把最符合那个历史时期和最符合我们这部戏的好多东西展示出来，剩下其他的方方面面，包括小到了戏用道具，包括服装、化妆的造型，这方面都特别考究。这部戏呢，不像这个《甄嬛传》哈，《甄嬛传》是一个典型的一个清代大的一个清朝的那么一个总体的一个形象和概念。这会儿呢是基本上导演的一些要求呢，就是说按照历史的一些真实来讲呢，就是三个主题色的一个选择。楚国赏红，你看楚国那块的建筑，我们这个墙都是弄成红色的，然后楚人穿的衣服以红色调为主。秦人赏黑，所以说你看在大殿里头包穿的衣服都是黑调子，有些别的色彩，但是很多黑呀。大王穿的黑衣服上面绣着金龙，绣着金线条，所以说赏黑。燕国呢，赏白。所以说我们在燕国拍的，哎，那个房子包括服装啊，都是以白色调为主。我觉得郑晓红导演是一个，本身是一个，他对文化要求的很强烈。即使这个东西他说不好看，但是他更符合于历史，那我可能更注重于历史。现在这里面我们你看可以看到我们所有的材料，就是所有的面料，然后到这边比如像很多配饰上的东西可能都会在这儿来加，这里面都是真的玉，所以呢漂亮，有些细节地方我们会把它做尽可能做到质感，就是能够跟我们想要的东西是一样。然后比如像我们每套衣服都会把它做成色彩稿，最后把它画成结构图，
从结构图呢，最后贴上材料之后下到下面，把这所有的这个图上的一些纹饰，它都要画出来。它画完了以后，再像我们小王老师这样，再把它刺板，刺完以后，再漏完板之后，它才能去绣花。女艺术装我们大概70多套左右，女书大概50多套，整个我们可能要做下来，可能将近800多套衣服，可能要比我们平时拍，比如像我们拍《甄嬛传》，得是《甄嬛传》的好几倍。35级以前，我已经分到它的装33，就已经有33款造型。尤其芈月到最后回到了秦国以后，做了这个太后。少说我估计得60款造型，如果要再把这些细的这些不同的那种装备分析起来的话，有可能我们会做到100个装。做这些饰品啊，是要从裸铁丝开始。咱们男生们主要是手劲儿大，感觉也对，所以他们来主要窝这些铁丝，窝出形来以后呢，再包碎发。这些碎发，你看这碎发，你还不能着急，你必须把它千丝万缕的都给它捋得特别柔和，特别均匀，然后再包到这零件上。包完的零件，你看就是这样。你这样一个基础，来过年你转过头来，我看，啊，或许是这样戴，或许是这样戴，或许是这样戴，然后呢再包一组真发，所以说工程量蛮巨大的，因为人换的远不是。那是限制级的人，查史料，是吧？保证历史的真实。化妆、服装、道具，尽管有艺术的夸张，但都是有依据。他也太严了，特别严。就是本身他又是编剧嘛，他对那个每个剧本，我就觉得，跟这么多的导演合作哈，郑晓龙导演还是，细腻。因为它有些道具是直接作用于剧情的道具，这个是甄嬛里面好像没有这种道具。比如说那和氏璧，它完全作用于剧情了。它从最开始张仪由于和氏璧被偷，然后最后受到诬陷，然后认识了芈月。剧当中还有人家由于这个原因想要害他，用假和氏璧，然后里面涉及到毒针，这个道具就很麻烦了。我从那转，转，哎，再咔，啪，对上了，对，对上了，四个老虎就一起开了，串开了。最复杂的就是这个和氏璧。他一会儿他要扎一个针眼儿，一扎啪那盒子就要打开，好多暗道机关嘛，包括那个老虎要来回推着动啊，哎，里边都按了灯了，完了那个一打开灯，那个玉就会出来亮盈盈的那种有光泽的，这个是最复杂的，改了好几次。而且真正和氏璧是什么样的没人见过，现在历史上只是说后来把它做成了有秦始皇的印，但是那个印是什么样，多大什么这，那原来的和氏璧是什么样的？但你又叫璧，又必须得是圆的，那这都有考究的，这是。雀扇。这场戏呢，1页多纸。你们大部分拍的都是礼仪的过程，从来在咱们的影视剧中没有那么详细的把春秋战国时期就在汉以前的全部的出嫁礼仪没有这样拍过。雀扇下去转身，对，转扇子撤下来，撤下，对，给他，交给大王。我觉得从现实角度上，
其实礼仪是一种形式感，很容易从形式感哎进入到内容，人就会相信这种内容。你如果没有一个形式，哎，你就很难摸到内容。因此呢，你给一定的形式是很有意思，因为有一点形式感的东西会让这个东西变得神圣，变得有意义。像孔子说礼乎礼乎礼，所以自中和。那礼是什么？其实就是要让你在做事情的时候达到恰到好处的地步就可以了。稍微把自己的把生活往回收一点，对，稍微稳稳的，哎，一个往回下去。我们专程有一个全部每场戏都跟着礼仪老师，所以我们是每一个礼仪，如果是有礼仪的大戏的时候，我们在前面都会跟礼仪老师就这些礼仪做专门的这个探讨。芈月和那个他们俩这两个人先不上，先在这部戏里头，导演就是给了我很大的空间，他没有束缚，我也尽量去做，然后尽量做得多，然后导演自己可以，他有选择的一种方式，像孔老和是合进而硬啊，然后两位老师也是用手拿着这个酱，对，拿着这个肉，就是拿这个肉，拿着肉，然后沾这个酱。他走，来下一个。同老师其实就是相敬如宾，夫妇就是同用一个煮里头的食物。就是没有那么大的篇幅去呈现，所以说我们只呈现了一部分，就是先吃豚煮上的肉，然后夫妇一人一个，然后是饮汤食薯扎酱，然后吃那个肉。饮汤扎酱，这一套其实不是在真的吃啊喝，它是礼仪，它表示将来夫妻要在一起共同生活，然后包括那个葫芦上面牵的那个红线，分开以后一块儿喝酒，全都是礼仪的一个过程。人家整个这一套下来很规制，然后很隆重，然后呢也还好看，我想老百姓还是喜欢看的。大王，请饮合卺酒。阵容应该讲是比较空前绝后的啊，孙俪、刘涛、马苏、方东信、高云翔、黄轩，就光这六大主演就真的是不太容易再呈现出来。可能是因为小龙导演的作品，演员们都很期待给导演的合作，所以大家都纷纷来友情出演。其实我们在设计这个芈月的时候就有意的考虑到孙俪的表演，其实芈月小时候就像个男孩的性格，孙俪身上有这种东西。你像她后宫拍戏，跟大王那些情感戏，包括跟那些各个嫔妃姐妹们之间，都非常游刃有余的。你看为什么今天这些戏我老在旁边盯着？她是女政治家，她在说政治家这些事儿的时候，她要有一点点和原来不一样。因为这个状态跟我拍任何一个戏不一样，它有很多，就像王老师跟我讲，当芈月上朝的时候，她很多感觉就像一个男人，她那种力量感是要征服所有在那个朝堂上的男人文武百官，你要征服他们。那次我跟好几个主创人员，我们就在感叹，如果她不是芈月，谁来演都是不合适的。他体会人物，他现在是在心的在感受这个人物，他跟演没有关系，他就长在这个人物里了。十一万户，行。刘涛以前在戏里都演小媳妇儿，贤惠小媳妇儿，都好的不能好的中国第一媳妇儿，不都是吗？国民媳妇儿被叫上来，那种善良的或者是正面的那种形象，其实他在这里面也不能算就是反面，他一开始也是很正面的。我就是希望他们拍出一个有变化的人物来，最后能把皇后后来的这个变化演绎出来，也是让我们特别的满意。包括马苏，其实很年轻的，但是他这个角色跨度很大的，他也能把握得好，演出魏延这个人物的复杂的心理。拍《红高粱》的时候，看黄轩的表演和那个什么，
后来我想，哎，他演我们那个《芈月》里头的黄歇特别合适，谦谦君子，善良，正直，又是那种君子的那种，那就他跟那个谁青梅竹马，年龄感也合适，嗯，外形上我觉得也合适。我希望这个嬴驷是一个大男人，我不能把方中信只演成后宫的一个男人，他还是前朝里面他是一个有作为的帝王，豪放豪爽，也身上有豪气，而且没有鸡零狗碎小心眼的东西。你还说不是，我当然生气了。否则你为什么要走？你不进去帮他吗？因为他是义渠王，草原长大的，他不是那种谁的那种大气和霸气，但是阳刚之气，草原部落那种至情至性，这是他的一个突出的特点。《芈月传》首次新人发布会活动即将开始，各位心目有情怀，价值观正确，好看的演员表演精湛，制作精良的一部历史传记性的人物大剧。